洗衣机是我们日常清洁衣物、讲究卫生离不了的好帮手，但洗衣机在使用过后内部比较潮湿，容易滋生霉菌，所以洗衣机需勤清洗消毒。一般来说，洗衣机每隔3个月应该做一次清洗消毒处理。怎么清洗呢？小编给您介绍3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，将配有洗衣机专用清洁剂的水按洗衣机正常水位加入，按正常洗涤模式运行洗衣，运行约20分钟左右停止，待浸泡2个小时后继续运行洗衣机30分钟，然后排水晾闲。第二种方法，打开洗衣机洗涤剂添加盒，加入混合好的除垢剂溶液，运行洗衣机半小时后将除垢液从排水管排出，然后将排出的除垢液再次加入洗涤剂添加盒，如此反复多次，最后用清水冲洗晾乾即可。第三种方法，将清水加至洗衣机高水位线，浸泡2小时左右，然后加入2瓶双氧水和适量洗衣粉，按正常洗涤过程清洗一遍即可。自动滚筒洗衣机内筒的拆卸和清洗步骤1：用大号螺丝刀将洗衣机波轮拆下，然后用10号套筒将波轮下面的螺丝松开，拆下。2、拆卸洗衣机中框上的4个螺丝，把中框从前端向后抬出，即可露出洗衣机的内筒。3、将筒上边沿杵螺丝松开，取出盖子，接住就可以将内筒拉出。4、使用洗衣机专用清洁剂浸泡内筒半小时，然后进行内筒清洗。洗衣机清洗小妙招有哪些？有些人习惯把换下来的衣物，不论外衣、内衣还是袜子，统统扔到洗衣机里，或是泡在盆里，这样会使衣物变得更脏。穿过的衣物会有多种细菌，暴露在灰尘中的外衣也有无数细菌，包括一些强力致病菌，更会导致洗衣机有异味及异物残留，所以一定要引起注意哦。今天小编来给大家具体介绍一下到底该如何正确清洗洗衣机，希望能对大家有所帮助。1、将洗衣机排水管拿下，放在一个空水桶上，要有一定高度，关闭进水阀门和前门。2、将3水壶用量的水用除垢剂适常有受倒在一个空容器中，按除垢剂水等于 N2 的比例配置并搅拌均匀。3、打开洗涤剂添加盒，把混合好的除垢剂溶液从洗涤剂添加盒倒入，注意不要溅到皮肤上。4、按下洗衣机电源开关，将程式设定至洗衣程式，时间选择最长，使其洗衣桶旋转。待除垢液从排水管排到桶里后，再将排出的除垢液从洗涤剂添加盒加入，如此反复多次，直至程式运行完毕。打开筛检程式，清洗过滤网。5、机器运行完毕后，将进水阀打开，排水管恢复至原位，重新选择洗衣程式，使洗衣机再次运转，待程式运行完毕，再次清洗过滤网。至此，除垢清理完毕。除垢完毕后，洗衣机滚筒因受除垢液的作用，表面会略呈暗乌色，但不会影响正常使用。洗几次衣服后即可恢复原状。